周周，你们现在练怎么样了？刚开始。刚开始。然后再做，来吧。你们不是全部都有过程吗？这个舞好学吗？有又好学又不好学，为什么呢？因为现在还不熟。你们刚刚跳这一遍感觉怎么样啊？有点岔气，太干了。是不是？喘一下。我以为我要上台了，但是原来没到我。你们先上还是刘志贤他们先上？你们先上还是他们先上？哎呦！来吧，我他妈看到你跳很轻松啊，刚才。谁呀？你啊，你跳得很轻松的样子。还好啊，因为那歌本很累啊。这超级放松感，感觉。那哐动作你没看到？我看到了，我看。这还轻松，我已经很努力。不是，你的表情跟以前不太一样，就很轻松的样子。啊，那是明天才会好好跳。啊。明天表情才会正常一点，今天有点困。周老师来了，很高兴也很开心能够拥有一首新的原创单曲。怎么开始改词了？没事啊，差不多就行。谢谢你们啊。你的词记住了没有？这个词对三七八九那也就到时候临时发挥了。含泪的眼神你们不要采访吗？对啊，现在采访。走不快，我带你跑啊！但我也可以啊。啊，很快。脚好痛啊！啊，不行了。在哪儿啊？我以为你懂。团长，团长，团长没用，小的这个前面一点防水在贴地前面，后面很高。啊？采访你们下班了？对啊。新发型不穿西装吗？我这是小香风，已经很帅了。啊，谢谢。大家好，好漂亮，欢迎来我的握手会。哎，我刚才又拍错了吗？不是那边脸。我今天记得你头发是往哪边放哪边，就不对呀、啊，这都记不住。这记得就懂了，懂了。我没有带你节奏啊！真的，已经被你的粉丝先说了。我啊，我这边说什么了？就被骂的。啊？
哎呀，晃晃悠悠，怎么了？没想到你作为老人了，你这点抵抗力都没有啊？没有抵抗，我是无所谓的，我是无所谓。好，自己在心里默默记仇，今天被周世宇粉丝骂了，下次把周世宇拍得更丑一点。那都没有，我没有这样的。